啊，自信，常吉常照。啊，常吉如如不动，常照变法界虚空界，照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啊，而且真正有不思议的境界出现。啊，我们举一个例子就晓得了。微尘里头有世界，微尘多大，我们看不见。啊，经上的名词叫极微色。也叫做极微之微，啊，是物质里头最小的，没有比它更小的了。这么小的物质现象里面，有整个宇宙，有大千世界在那里头。我们在《华严经》上读过，普贤菩萨。有能力进入微尘世界，微尘世界里面跟我们现前这个世界没有两样，可以进入微尘世界里面去供佛、闻法、去度众生，这个妙啊，太妙！我们怎么想都想不通啊！啊，从这些地方，我们对于古大德就不能不佩服。古大德为什么能相信？啊，我们现在的人。要不是对佛学有一点根基的话，他听了，他有疑问呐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啊，科技发展到今天，让我们看到了有此可能。你看现在的晶片，啊，小手指大这么的晶片，你们用在手机上，用在电脑上，这么小的一个晶片里面，能容纳多少东西？啊，我听说现在这个照相机，一个晶片。可以容纳几十万张的照片。这个话要说在30年之前的人，你给他讲，人家不相信。这怎么可能？哎，现在居然做到了。啊，那么佛告诉我们，最小的物质现象，它里头能含藏整个宇宙现象。那这讲科学，现在科学家跟佛比差远了。你一个指甲才几十万照片算什么？啊，它比这个更小，小的不能再小的了。它里面有整个宇宙，而且整个宇宙还重重无尽。啊，微尘世界里头还有微尘，那个微尘里头还是有整个世界。啊，整个宇宙重重无尽。
这是什么道理？这是什么境界？啊，《华严经》上佛说一句话：“不可思议解脱境界。”化身菩萨证得，到妙觉位才真正究竟圆满，不是假的，是真的。啊，我们对于世尊这些开示，如果能不怀疑，真正相信，这对于学佛有非常大的帮助。那为什么呢？你的进度会很快就契入了。啊，如果有怀疑，那是障碍，可能在你一生当中都没有办法进展。啊，你一生勤奋的学习，止于知识，你走错路了。啊，学佛法，把佛法当作知识来看待，走偏差了，不是正道。啊，走偏了，走邪了。很多，不止一个人。啊，正道呢？正道一定要依戒定慧三学，因戒得定，因定开悟。啊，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这是正道。啊，正道里头不能有丝毫疑惑，有丝毫疑惑，你走的是偏道、邪道。啊，偏还行，你不会作恶，邪可能会作恶，就邪了。啊，佛教我们走中道，走正道，啊，八正道。